疫情期间呢，这个城市周边的露营彻底火了起来，然后这个露营用品也是火得一塌糊涂，引了很多人入坑啊，连我自己呢也搞了折叠椅、折叠桌、帐篷之类的。那之前游玩我带的这种啤酒饮料都是放在溪流泉水里边冷却的。最近呢收到了威士的新品车载移动冰箱，使用了差不多有2个星期了吧。因为不知道价格，所以我们单论使用感受来说，我觉得是比较优秀的。这台冰箱呢，它的外尺寸呢并不算小，66厘米乘以39厘米乘以35厘米。不过呢，它外观比较方正，放在家里呢也并不会太浪费空间。必要的时候呢，当一个小冰箱长期开着使用，也没有什么问题。颜值呢肯定是各有所爱啊，但威士这台呢，起码我觉得不丑吧，中规中矩，对吧？左侧呢是冰箱的储藏室，内部尺寸大约是29.5厘米乘以29.5厘米乘以26厘米，也就是23升。实际呢，我测试可以放20瓶550毫升的矿泉水，或者40瓶330毫升的易拉罐啤酒。那如果拿来放混合食材的话，我以我家冰箱的食材饮料为例啊，这些差不多是一个极限啊，仅供大家参考。冰箱中间呢是电池仓，可以放置2块电池，最高呢支持2块8安时电池，所以呢续航对它来说根本不是问题，1天1夜那都是小 case。使用时呢，它是1块电池先用啊，没电之后呢再启用第2块。同时呢，这台机器呢还支持220伏交流电源供电以及车载点烟器的12伏电源供电。那一般车子后备箱都是有12伏电源的，如果没有的话，也可以使用后座或者前排的，因为这个车载电源线的长度有2.5米啊，一般也是够用的。当电池没电的时候啊，如果插上上述呢这2种电源，机器还能给电池反充电。所以呢，这个冰箱本身它也算是一个充电器了，并不用单独购买官方的充电器。最右侧呢是一个显示屏啊，显示了当前档位是 Max 档还是 Eco 档，以及这个冰箱的温度啊、电池电量、电压。旁边的按键呢，则是用来调节档位和目标温度的，设计非常简洁易用，但是这个呢也是预期之中。关于制冷效果呢，这个是大家最关注的。这台冰箱呢，它是用压缩机的，并不是半导体，更加的省电，制冷效果也更加的出众。但是这样呢，也就决定了它的价格肯定不会非常的低啊。效果呢，我先跟大家透个底，确实能达到零下10几摄氏度的效果啊。虽然和家用这个几百瓦的冰箱没有办法比，但我们把10几瓶水冻成冰块，确实能够做到。不过呢，我们一般也不会用这种小冰箱去冷冻，对吧？我实际呢试过啊，放进去冷冻食材是完全不会融化的，1天1夜完全没有问题，这样就已经足够了。那如果不追求冷冻，快速降温效果其实还是非常不错的啊。放进去几瓶饮料，40分钟就能达到超级冰爽的一个体验，完全碾压我之前这个吸水降温的一个效果。所以呢，单论制冷效果来说，这台冰箱我觉得已经可以达到90分往上了。具体测试呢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讲。冰箱前侧呢还有一个开瓶器，属于锦上添花吧。底部呢还有2个轮子，可以拉着拉手移动，但拉手设计呢，我觉得并不是很方便，个人怀疑是故意这样设计的，因为这样拉起来我们走起来就要小心翼翼，因为压缩机它怕剧烈的震动啊。所以呢，在此呢也提醒各位买车载冰箱的朋友，如果要拉着走，尽量在平地，不要在户外非铺装路面拉动。这台威士车载冰箱呢，用来4个人以内露营，我觉得是足够的啊，也可以给大货车司机使用，使用体验是非常好的。但目前做这个视频的时候啊，我还不了解价格，所以就不做具体的推荐了。咱们下期详细测试再见，拜拜。